啊，我不来了啥？哎呀，脾气是有理没分。哎呦，你个哈嘞，你这嘴装着，咱这不就是还活还反正你们没有事干，天天没问你，该干干，这真的啥的，光玩天天没问你。我跟老弟玩，你搁这过来这啊？你瞅着吗？我不来了啥？哎呀，脾气是有理没分你。能干就来找谁你反正？啥乱找事就是吧？那个老弟搁这玩好好的，你过来瞅着吗？哎呦我的娘，那家的啥这是？哎呀，我哪点？哎呦，这小舅还没分，你看你，哎呦，我这，管不了做不了，别分的那个臭小子看呐，做不了。这真玩去，这黑我谁的？你看这可黑不？哎呦，你这小小舅没分你，我叫他你个没分你，我多少都叫你这个你，啊不，这。